一个女人2次婚姻都过得这么失败，肯定是你自己的原因。这是最近我评论区经常出现的一句话。是的，你们说的没错，2段婚姻都过成这样，我不否定自己肯定也是有错的。不管谁对谁错，已经这样了，所以我也不想再去纠结以前的事，因为没有任何意义。我现在只想过好当下，好好挣钱，把我的2个孩子养大，这也是我的责任。今天我又带着闺女儿子出去摆摊了，摆了4个小时，挣了88块钱，收获还不错。摆摊回来都已经12点多了，2个孩子都吵着饿了，我赶快给他们做饭吃。今天给孩子做个豆角焖面吃，早上起来我去买了15块钱的肉，2个孩子都说想吃肉了，所以我把买的肉全部都给放进去了。把菜都炒好，加水，盖上锅盖，等水开了再直接把面条铺上就可以了。吃饭之前先给自己冲一包青汁喝。现在的我虽然挣得少点，但每天都有自己的收入。别人都说穷人有穷人的活法，富人有富人的活法。我和2个孩子1个月到头也花不了多少生活费。闺女和儿子呢也算是比较懂事的，平时我做啥饭他俩就吃啥饭，也很少让我给他们买零食吃。豆角焖面做好了，早上摆摊走之前我还预约了米糊，回来刚好就能喝了。我们开始吃饭了，吃完饭还要去给闺女做个雾化。这几天她又感冒了，咳嗽的特别厉害，吃了几天药了也不管用，所以医生说让去做几次雾化，看看会不会好得快点。吃完饭我和儿子把碗收起来，儿子说让我把碗放这里，他来洗，让我去给妹妹赶快看病去。这就是我现在的生活，累并快乐着。到看病这里就开始给闺女雾化了。